再加上如果你是用的是 Express Buy， 像现在软体都有所谓 Express Buy， 像这边来，你看我们这就是 Express， 有没有看到？什么叫 Express？ 就是它就是免费版的意思，可以让你用很久，永远用。但它有什么跟正式版有什么差呢？你的资料量，比如说我忘了它真正可以让你装多少了。比如我要查一下，反正你存资料一些存当然都很好玩，没问题没问题。你看，可是当你在越长到一定数量，它当然不用，这样没有吗？它跟你说你已经超过这个容量，所以那为什么会出 Microsoft 本来不会有 Express 版？因为大家现在都很流行 Open Source 嘛 ，Open Source 是不用钱，对不对？好，让你用很，所以他后来没办法，他也推出 Express 版，可它在功能上就会有限制，让你安装上也很麻烦。所以呢，我们第一件事先确定它的铺号有没有开。那铺号怎么确认呢？你装完以后是不会开的，所以你要向我下这个指令，来，每一个都打开都有视窗，下这个指令。看到没？会不会太小？看一幕。老师麻烦切一下。哦，切下来，我切成那种有些同学可以用的哈。来，这边。对吗？麻烦这台切一下。哦，这台没有亮。要开机。要开机。哦，要开机。对。这台这台要开机，两台都没开，13都没开。那个谁要开吗？英瑞。要。好，开了。好，谢谢。 3有开，1没开。这个要打。好吧，你们俩都看3也可以啊。也是可以。都可以。好，3好。好，来先打这个 AEDSTAT-AN， 确认一下。有好，确认有，我到底有没有开？来看一看。我的是有开，在这里。你们要看确认有没有开？有的。有哈。没开，对不对？有的可能有开，有的可能没开。每个笔电的也看一下。没开。好。1433，就像我选的这个。我是怎么知道是1433？因为他要查他的那个手册，因为他那个是他们自己定的。就像5357什么意思？5357不知道是哪一支城市在用的铺号。可是就像汤 K 他定是8080那个。对，因为0到65535我们都可以挑一个铺号来用，知道吗？好，那我来看笔电这边怎么样？来，同学，这个意思就是说 ，AEDSTAT 的意思就是目前本期里面有用的铺号有哪些，懂吗？好，那等一下，这个把它录上来，从头再显示一下。好，那就跑掉了，对不对？打一个垂直线，就垂直线对，然后打一个 MORE，Enter，它一次显示1页，然后看看它1页，你143都没有开，没有开掉我会讲，对我就是要找没有开的，你都没有开举手，对不对？好，没有开的举手，看我这里。我不确定，我拿错。所以要确认呢。如果没有在上面就是没开。没有就是那就是没开，没有在上面就没开。对，好，没有开就很讨厌。来，这边我已经打成文字了。好，现在看我这边看荧幕，他说到 SQL Server 主态管理员，这样 SQL Server 程式及主态工具里面的主态管理员，这个，哦，有没有看到？哎呦，这个要找主态管理员还不好找的，SQL Server 2014，待会还要再多加几个字，2014。找到没？没有哈。开
S 按钮，所有程式 SQL Server 所有程式，然后是找那个 Microsoft SQL Server 所有程式。好，来，找到了哈，主态管理员通通叫起来。对，所有程式主态，所有程式，这个找到了，然后选那个这个哈，叫起来，它变这样，变这样，类似这样，是不是这样？你们看到画面不是像我这样，应该是类似像这样，找。我这边就有写了，我进来之后要找那个 SQL Server 的网络主态，应该是倒数第4个，这个找到网络主态没？网络主态，好，这个要 Enter， 在右边的看不到。好，然后网络主态以后有一个 SQL Server Express 的通讯协定，就是它。你们是一起用，对不对？你都要确定是一起用的，确定吗？确定。每一个都确定，因为我到有人动作快。停用的话，看这里，如果你是停用的话，按右键，你停用的话应该是类似像这样，对不对？按右键选启用，可以吗？启用，还没启用。好，还没完哦。已启用的要看这边，你看它这个很可恶，它给你搞得乱七八糟的。再来，按右键选内容，所有不管有没有启用，一律按启用后选这个选项。我这边有写，就在这里。好，内容 property 的意思，它的内容就是我们英文的 property。property 之后要点 IP 位置的这个页面 ，tab 是页面的意思，就这里，我写在这边，写这里。好，确认2件事，先确认 IP2，它应该就是你的 IP。这个应该是啦，但是如果你不放心，我们做事要稳当嘛 ，IPCONSIG 确认一下，是的，怎么说？这是我的 IP， 是不是？因为我这应该是动态 IP， 应该是每一次都不一样。那我这也是6，11.6，所以确定是。还没完，这可恶啊，真的是，他就喜欢这样搞，真是让我们觉得蛮沮丧的。拉到最后，有一个 IPALL、IPO 的意思，要确认2件事，这个是关着的，这是填1433。那个小叶，你的是这样吗？那个我现在因为我是可以开，但是我现在因为重灌 Windows， 我不太确定这是不是我的新的主态管理员，因为跟之前08长得不太一样。哎，你的不是 Express 版，所以你应该不用设定。我的是不是？对，你的如果是他会写，那不过我还是帮你确认一下。老师给你做。好，我可以帮你确认一下。开启的是。我看看。是这个。好，我看一下。我们这样子。这个我刚刚有开。是吗？哈。那你应该就好，那你的开始功能表呢？看荧幕。这个地方全部从这个地方挪到这里，这边把它删掉。这里本来有0吧，你们这边是原来填0，或者是填任何其他都把它删掉。那这个一定要加1433，如果没有加这个，很抱歉，它就是没有启用 TCP/IP。OK， 好，启用了哈，存档。存档之后还没有完，回到这边来。就是我们刚刚的那个，就是我刚开给你看那个画面。这里呢，到服务这里，SQL Server服务，都到了吗？都到了哈。然后点到这里，按右键选重新启动，看荧幕，一定要重新启动。哎，重新启动之前，里面那些没有看到1433的，都先再看它一眼，没有对不对？
那我们重新启动之后，这个1433应该要出现，懂吗？应该要出现。来，现在来试试看，重新启动，可以重新启动哦。它会关掉，关掉再起来。老师有老师，问题，他那个主菜管理员是空的。完全是空的。那你可能你装的时候是用老师的版本来装的吗？我不知道，应该是内建，他是内建。买电脑是内建就比较麻烦，来起来。好，那你应该要把东西下下来装。内因为我刚刚建有了看，然后它好。对，不会啊。这有两个问题，第一个是我的安定位置。老师，安你定位这安定位置是不是要改成是你在那个豆不该讲就跟他讲一下，你那个跟他讲一下。最下面 IP 后标签，好用。还有另外一个是我那个 IP2。你这个要移除重新安装，或者说不要移除，你直接我帮你下载，你到这里来看。你打一下那个 download，download 那个 SQL Server。直接是一个这个可以。左边键，对。然后第一个按右键，右键，重新启动，然后再输入，再去动什么输入。对。你的是2014的。但是现在找出来应该很快。你是64位元的对不对？应该是。50还是60位？有人1433出来了。对啊。好像很重，应该很快。好，来。好，先装好。对，刚刚好，因为你缺少很多东东，他帮你装的应该是只有客户端。哦。对。来，那你那个到时候装好再跟我讲。来，看这里，都启动了吗？有没有重新启动？好，来启动之后，来，然后再打一次 NETS， 打一次这个命令，看看有没有1433。所以那个这个可以接到 FB 吗？什么？这个可以接到 FB 吗？这是步骤。这个步骤还有包含这个指令。可不可以放到 FB 这？对啊。没问题，来，来。有人在整。等一下，我安装必须无误。那因为我们现在走的都是 TCP/IP 这个通信协定，因为那个是几乎每个电脑都有的提供的这种服务嘛，所以我们的程式也透过 TCP/IP 去跟资料库做连线的要求，因此它的 TCP/IP 就是资料库的 TCP/IP 一定要启动。我跟各位报告一件事，所有的资料库预设都是启动的。它预设是没启动，你会觉得很奇怪，很奇怪嘛，对不对？很诡异。你们刚刚有没有看到还要自己开启，不是吗？就是让你不爽。它正式版要钱的是预设是开启的，这样听了吗？它让你用不爽，你就只好就花钱买。OK， 来，那第二件事，你要来你的资料库，确定你的资料库来要。所谓什么叫资料库？其实这个名称是蛮有很多时候会用到资料库这3个字。我们先把我们的 Visual Studio 叫起来，就是那个 Management Studio。资料库这3个字其实是代表的意义很广泛，它可能是类似像 Microsoft SQL Server 或者是 MySQL 这种软体。可是我现在讲的资料库不是这个意思。你们有没有听过北风？有，北风是 Microsoft SQL Server 下面的一个使用者自己定义的资料库。那我们装好了我们的资料库管理系统，就是 Microsoft 的 SQL Server 或者是 Oracle 或者是 MySQL， 对不对？啊，等等，或者是其他的资料库之后。你要确定你的使用者的资料库有存在，什么意思？我们在什么叫使用者资料库？
北风就是一个，听懂吗？因为你必须要定义一个资料库，然后你所建立的表格，你所新增的资料都写入那个资料库里面。那个是使用者制定的资料库，指的不是 MySQL， 不是 SQL Server， 听懂没？所以你看你们上课，你们有听过我为什么问你们是北风？因为北风原本在2005或2000的 SQL Server 它是预设的，就是你装好就有的，可以测试，可以当范例用的。那很多老师就会把这东西都，后来就新的好像就没有了，他把它移植。所以你听过北风就晓得我在讲什么，懂吗？好，等一下啊，那我怎么知道我有没有什么资料库？打开这里，看这边，空的，没有北风，什么都没有。现在它的资料库只有系统的资料库，记不记得？打开看一下，都没有。这个时候我不是要用北风，因为我们不会用北风，北风是范例用的。我们当然是设计一个自己的。回到我们的讲义来，这边有告诉你，打开第一本。第4章，这边，就是怎样？这都还要再做过。我先来讲这里，新增资料库，这个就是建本课程要用的资料库。建我们叫做 JSPDB。那建好之后，这个 JSPDB 就地位就等同于北风 North Wind， 对不对？听懂意思吗？我们建的这个 JSPDB 地位就等同于 North Wind 北风。好，这是第一件事。来，这里就有投影片跟大家讲怎么建呢？你进入所谓 Management Studio， 我们就叫 SMS 好了 ，SMS Server SQL Server 的 Management Studio。你进入以后，你看你有进入后是这样子哦。你点到你的资料库，按右键选新增资料库，就这边，直接按右键选新增资料库，看到没？按下去，这个时候你就打 JSPDB。好，来了。JSP 不要打错，因为这个打错将来很难，很会花青春啊。JSPDB 多看它2眼。哦，多看它2眼 JSPDB， 然后这时候不要按加入，直接按确定。我们来看看好之后就会变成什么样，你看到没？它就有一个这个出现。它很明显把系统资料库跟我们的资料库是分开来的。系统资料库可不可以去里面乱杀乱砍？如果你去里面乱杀乱砍，很抱歉哦，到时候可能要重新安装，知道吗？好 ，OK， 好，这是有了。来，我问你们一件事，我们在这边装了 JSPDB 了，对不对？请问 Tomcat 就是他，看我这里，就是他 Tomcat 啊，他会知道我们用的是 JSPDB。假设我这边有5个资料库，第一个是 JSPDB， 第2个是北风，第3个是 ABC， 第4个是 DEF， 第5个是 IJK。请问他们可以知道我们用的是哪一个资料库？他不会知道，他一定不知道，对不对？你那么多资料库，我怎么知道你是用哪一个呢？所以我们是要告诉他们可以，怎么告诉他？在这里，讲义上有，不然他不会知道的。就是我先打开给你看，跟着我打开。就是这里，第7行，荧幕第7行的最后那5个英文字，双引号不算，后面有看到 JSPDB 这边，就是用这种东西告诉他说，我们的程式要用的资料库名字叫 JSPDB， 记起来没？这样他还晓得吗？对不对？因此，注意听，等一下我 create 的 table， 我如果这样告诉 Tomcat 之后，等一下我的程式
透过这个档案来存取资料库的时候，如果我有 create table， 那个 table 就会建在 JSPDB 里面。如果我去 select 新 from 一个表格叫 employee， 它就会去这个 JSPDB 里面去找表格叫 employee 的表格，听懂意思吗？所以这样他才知道我要用的是 JSPDB。那意思就是这边这个字算 JSPDB 这5个字，跟我刚刚新建的资料库是不是对应的？以后你写专题的时候，如果那个叫做什么marketing DB， 那你这边就要写 marketing DB。资料库名称如果刚新建的时候取的是 marketing DB， 那这边就是 marketing DB， 懂吗 ？OK， 好，太好了。那我们来试试看是不是 OK 的。不过我知道是不行的，还是有问题。不过问题就一个来解，没关系。先重新启动，我们都确定吗？那我再来试一次，每个都跟我一样重新启动，来 run 这个 run as finish， 看到这个绿色的画面。什么东西？就是开启之后，连接会被指定在浏览器上面，然后它没办法指定在哦，那要选读。老师载好，可是我确定现在要装在哪里？我看看。还要独立单，那个表单的资料都已经输入好了，不要按提交。当你按提交的时候，它就会执行 insert into 这样的 SQL 叙述，把资料写入资料库里面的某一个表格。问题是，当我们要对一个表格进行执行 insert into 的时候，那个表格必须要存在，就是说你要先去 create table。可是我们到现在为止根本没有 create table， 对不对？所以你 insert into 的时候一定会当掉。那怎么 create table 呢？有没有看到第4行不是写按这里来新建 member 表格吗？所以给它按下去，按下去会当。没有当。你们看你们的画面是不是出现这个？例外。例外好，例外。你的是成功，你的呢？例外。我没有拿毛笔的。好，没关系。例外有个，等一下哦。对。你应该有这个，可是密码可能不对。对。我看看。好，我看看。你起来干什么？这个你都弄坏掉了，难怪他，你这个，对，来，这个看，对，可以去看会，对。好，真的。你就成功了，哦，好，会，那还有
有谁失败了？我看看，浩龙没有？等一下。对。来，起来，它有很多原因，来我看一下。你们看，它现在有一个问题，叫做使用者 SAW 失败，原因账户已停用。我记得你们班应该，如果你们是在这边装的话，应该每一个人都有这个错误讯息，有印象吗？没有哈，没有。OK， 好，那这时候怎么办呢？我先拨过来看看哈，先拨给我，拨给你们，我跟你讲，我教到你们。可是我希望尽可能早一点多给你们多一点东东，你们这个我没有上课的时候，你们就可以 study， 资料库一样先启动，对不对？好，这边，所以我先赶快把资料库启动之后，我们等一下我会把另外一个范例装起来，装起来里面就有很多可以上传图片的功能，程式都有，然后还有新增删除、长期修改，记录的新增删除、长期修改可以改图片的，知道吗？那你们就可以拿去看。好，那至于这个接受的为什么都没有发给你们，你们知道吗？因为我想要印出来，那印出来这边印出来有某些原因不能印，那我拿到别人去印，那我明天会去，知道吗？那我现在印，这样懂不懂？好 ，OK， 好，所以到时候我会把它补起来，好，补起来，这样你们就可以去扫站回来扫你们要的东西，这样好吗？好，来。第一个一定要确认一定要确认资料库是启动的，因为资料库其实是你说它如果它很安抚，你被我们驯服的话，它很好用。可如果我们没有驯服它呢，它随时出问题。我刚刚有提过，因为有些人不在，那我现在再讲一遍，这主要原因就是出在那个 Express 版和正式版中间的差别，知道吗？各有优缺点。如果你一装就是正式版，你那些 Express 从没遇过，未来将来遇到的时候你不知道该怎么办。其实我们 JAVA 001给我的经验就是 Express 版要弄到好，总要改3个地方，听懂吗？那我们这边就是以前可能我 JDB 其实都改过，那有些那时候没改到，就搞到最后就是有的会有问题，有的没问题。不过现在不管怎么样 ，OK 了。好，我们第一件事要确定那个资料库的 TCP/IP 是启动的，对不对？因为我们都透过 TCP/IP 让我们的伺服器去跟资料库做沟通。那各个资料库都有自己预设的 TCP/IP 的铺号。那我们都知道检查铺号有没有开，是不是用这个命令啊？检查。用这个。那假设我知道他没开，那我才可以去除错。假设他一切都 OK 的。这一份文件我一定会我等一下就来弄，好好整理放到班版。那因为未来的课班他一定还会重复遇到嘛，像这种事情你没有天天做的，大概记1个礼拜就很感谢，1个礼拜后全忘光光，每一个人都一样，包括我在内。对，然后呢，我们确定资料库已启动。第二个要有相关的表格，注意启动之后。第一件事情要确定这件事，这边有我们要的资料库，记得吗 ？JSPDB 好，这我们要确定有。这个 JSPDB 就是像你们的，应该是李志全老师上课，他不是有用一些北风范例库的范例资料库吗？这个地位就等同于北风。我们刚刚已经有执行这个功能，
就是按这个地方，他说新建 member 表格，按下去这边就会有 member 表格，打开看有没有？有，叫做 member example， 打开看有没有内容？什么是以中断连线呢？没有，对不对？有看到一路？没有。那我就来这里新增一下下，操作一下，让我看一下，提交，有了。我这个画面就是让我们能够把我们在这里输入的资料写到资料库，所以我已经写入第一笔，叫 Hello Snoopy， 我现在写入第二笔，就是米奇123，米奇，好，这样子随便打，这个是0年提交，也成功，他都说成功。那我现在到底有没有成功写照？看一下这里，有，真的有2笔。那这边应该也要有2笔，看这边，我们来挑选。要等一下，一定要有2笔的，有，这里，对不对？有2笔，没有错。这个画面有一个问题，密码全世界都知道是123了，训掉了，是不是？全世界都知道你密码是123了，所以这个以后再来那个什么 MD5加密的，待会再说。啊，这硬碟上都有。好，所以很快来看看几件事情，回到讲义来。第一个确定资料库已经开启，第二个新建资料库与相关的表格。在设计端安装 JDBC 驱动程式，我们有做这个动作，这个动作我要再讲，因为已经做过了，所以没有天天做的东西，很快就忘记。好，那第4点，我们必须要修改这个档案，定义 data source 物件，好，定义 data source 物件。好，我们看看，第一个就是安装 JDBC 驱动程式，我们因为有在做这个动作，把它加到 Tomcat 的 LIB 资料夹下，所以对 Tomcat 而言，它一定找得到那个 SQL JDBC 4.jl， 我们放的是42跟4的差别，4是4.0，42就是4.2，懂吗？好，那要记住 Tomcat， 因为这个驱动程式是给 Tomcat 用的。不是我们的程式要用哦，是他们可以才去跟资料库连线啊，对不对？所以你要加到它的 lab 上面，它会找得到。这是一种做法，还有另外一种做法，稍后就。